哥就是十六，给我掰开呗。不掰，你自己掰。给我掰开呗。自己掰呢。手机的游戏，小孩子玩游戏不是很正常吗？正常的毛线，他总是放脑筋，有什么问题吗？对呀，我儿子的小丁丁都被他说肿了。媳妇儿，我认为半个小时就行了。不行，没有一个小时我不爽。我啥身体你不知道啊？多累呀！滚犊子！我闺蜜她老公最起码两点。媳妇儿，让我起来吧，太累了。哥，这今天苞米挺好啊。哎，这苞米还有雨了。品种好，肥料大，大嘎的。这家凉。
铁子们，今天给你们表演一个手指播报啤酒瓶啊，看好了。媳妇儿啊，考验一下你智商啊！啊，来吧！五个男的把裤子脱掉，五个女的把衣服脱掉，打一成语。五光十色。错，那叫凶多吉少。你这啥玩意儿是呢？因为这样跑的快，妈我快饿死了，快点给我做饭吃吧。也太荒唐了吧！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表演一个才艺，来一个秒喝可乐，成功的话给我一个双击哦。这叫铁头功，铁头功啊！那他给我磕碎了呗，小 case 啊！天天这么偷偷摸摸的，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哎呀，我不是答应你了吗？我早晚给你一个说法。我告诉你啊，人家都说了。这小树林里容易闹鬼，你别听他们瞎白话，那都是吓唬你的。你看你那样，好像见着鬼似的，你这。Zile zile eu alerg, gal mile mile, mile mile pe Maidan pentru tine tine. Să-ți dau un dar, dar cel mai de preț, dar fără niciun ban ban. Ganja, iarba sunt inutile tile, numai tu știi, gal, să-mi dai aripile bile. În Jamaica sau în Chile Chile, inima face bom bom. Da! An da! Gang tai! Ce zi mă hu? Ce zi hu le mă?干啥呢？谁是摸我媳妇的？玻璃的，那个玻璃的。妈，你咋摸的？我得咋给你还回来？分手了之后咱俩还可以做朋友吗？哎呦我操，分手了之后还可以做朋友，你这句话说的也太他妈虚伪了，应该这么说，分手了还可以做吗朋友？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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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还差一点，还差一点。别闹了，跟我回家。不回，你看让毛旭东老公都开什么车来接他们的？你看你那车也太耀眼了，人家都用异样的眼光看着我。走，回家。上车，快来。媳妇儿，别睡了，你把那个帮我把虫子捂一捂，一会儿要准备钓鱼去了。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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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
瞎射的。你真的呀？咋弄了这是？这不可养，我说你可养蛋了，可你养蛋了。你别跟着你去啊，我们不一样，都是中国人，哪里不一样？人家把你往前。